到这个。刚刚我其实想要提一件事情啊，就是圣约其实并不是完全没有缺点。嗯哼，它的缺点其实就是有些部分很明显，就是不是它主轴的部分很刻意的被省略掉。对，像是上面那个什么太空船那个驾驶员啊，有没有驾驶员之间的争执？我其实就觉得被处理了很奇怪。一开始好像他们就很明显，对，一开始那个黑人驾驶员好像很拼了命的想要进去嘛，然后旁边两个人就在那边反对啊反对，有没有？然后接下来下一个画面，然后他们其实通常突然间就有志一同的要下去了，你知道吗？嗯。然后我就想，为什么？就是为什么？他中间一定有些事情发生，但是被剪掉了，你知道吗？所以我就觉得里面诸如此类的一些东西，就是只要觉得好像跟大卫没关系的东西，很容易就被省略掉。对啊，好了，这个是异形圣约。对啊，我们本来是想要还要讲二三四的啊，那刚刚这个什么，所以不重要，一直很想要讲圣约，然后就赶快把它讲一讲，这样好吧？我们回头，一还没讲完呢、欸。一先这样子好了，除非等一下有人特别的那个什么想要问问题，我们再来回答他。我觉得我们应该挑战。对，一看得很疑惑，因为他一也是跟、也是什么都没讲清楚，就是他们到了一个星球，然后有一个奇怪的飞船。然后里面有人放了奇怪的蛋，然后呢，异形的这样出现了。对、啊，可是因为第一集他们的那个主轴是来自于一种异生物，你知道吗、我觉得啦，因为异生物这种东西，其实在当时就是你不用特别的提到很多事情，因为1979年时候的电影的那个氛围其实跟现在我们有点不一样，它不需要像复仇者联盟啊，或者是蝙蝠侠对超人一样。蝙蝠侠对超人也没有讲得很清楚啦，这样子对。就他不需要像复仇联盟一样把每件事情讲得巨细靡遗之类的。对啊，就是这一群人其实去探索了未知的领域，然后发现这个东西他们 handle 不了。嗯，对，我觉得这就是第一集的特色、啊。到后面会拍续集啊？没有，可是我觉得那个时候没有，更不知道是90年代第四集结束之后，到了十几年后，2012会出《普罗米修斯》，然后又不知道《普罗米修斯》之后还会再拍两部吧，对不对？就是你看飞船，他必须要不断的，尤其我讲拍续集还好说、拍前传哦、这个就会产生很多问题。你要怎么去衔接到异形，对不对？目前是接不起来，说老实话，对、接不起来，目前怎么样都接不起来。对，我们只要去接第一集就好了。现在还是接不起来，现在还是接不起来，就是因为他还想再拍续集啊。对啊，他想要接起来也没很难啦、啊，他剧本写一写就接起来了。他现在就是没有要接起来的意思啊。对啊，对啊，没有，他剧情上可以再拍后面来补完嘛，对不对？可是，在视觉上，我觉得你说已经回不去了这样子。没有，你看啊、我们就接一样，就接第一集啊。第一集里面你看有像普罗米就是那么先进的高科技设备嘛，而且你要知道那个异形第一集是202那个什么好像是2122年2122年，普罗米修斯是2093年，对啊，往前推将近30年的科技，哇，比2122年哇厉害好多、哦。那我觉得我那个可是那个3D 立体控制荧幕、然后里面哇怎样，哇塞。可是我有一件事情，你不觉得《异形圣约》里面已经跟普罗米修斯已经不像普罗米修斯那样子一直在强调 3D 的那个效果吗？还是有，但是你会发现它以前什么气象，然后什么怎么样通讯的时候还是有啊。它有一个特别的有啦，圣约里面有一个特别的仪器啦，就是他们在发现那个伊丽莎白肖的那个的声音的时候，他有把它做出那个投影的效果，有没有？对，在立体投影效果。可是你会发现这个立体投影效果在普罗米修斯的时候非常大量使用。是，对，我那时候印象的比较深刻的是因为当时普罗米修斯我去看 3D 版的时候，觉得 3D 效果最好的东西全部都是那些光球啊，然后那些那个什么山坡的那种投影啊，什么光线分析投影的。可是你会发现圣约号啊的这个东西很少，我其实觉得他有点故意，因为我有特别仔细注意到一件事情，是他仪表板上面有一个画面，那个画面其实是异形1的画面，
异形一里面他们在降落的时候，他就是有一个那个他们电脑有出现一个那种 CG 的画面，你知道吗？当时的 CG 很烂，只是一个那个四角形的东西，只是一个四方形的东西，一直不断的在排在闪。对，然后这个四角形的画面我为什么会有印象你知道吗？因为这个四角形的画面后来出现在《银翼杀手》里面，因为当时的 CG 实在太难画了，所以画了一个呢重复使用，所以他在那个《银翼杀手》里面的那个什么飞的那个车子有没有飞空艇飞空车在降落到他们的那个警察局的那个停车场的时候，他有一个画面是在对到那个荧幕的那个特写，然后那个特写就是异形里面的那个方形的东西在那边闪，是一模一样的。然后这个方形的画面一直在那边闪的那个画面呢，它出现在《异形圣约》的里面远方的一个仪表板里面。嗯，因为他们在讲话，因为他前半节对话的时候时间，《星际大战》他后来在拍第七集的时候有没有？他不是前传哦，他是往后拍嘛。可是他在往后三十年的时候。他没有突然变得很酷炫，嗯，因为在他那整个宇宙的时空里面，三十年不算什么。这个不是你在看《侠盗一号》的时候你就看出来了吗？没有没有，《侠盗一号》是前传啊，嗯嗯嗯嗯，《侠盗一号》他必须跟第四集只差十分钟。哦，《侠盗一号》最后结局直接就接第四集的开头嘛。对啊对啊，可是我讲的是第七部啊，《原力觉醒》哦，《原力觉醒》《原力觉醒》跟第六部《绝地大满弓》隔了三十年，嗯，可是往后他不是前传，嗯。所以他在整个星战的时空洪流里面，他三十年不算什么，所以他的里面出现的科技完全不动，完全一样，技术美感，仪表板完全一样，就是跟《绝地大满弓》的那个美术的年代呈现出来，他就是完全就是照那个延续下去做而已，没有刻意说我要做一个新世代电影的美学，没有。我觉得《异形大战》它的美术概念就是。这种风格就是这样子，但是，好。可是我觉得异形啊，有一个他那时候重新在拍《普罗米修斯》的时候，虽然他是前传，可是，我觉得他有刻意要，做配合新世代观众的审美观去调整。当然有，当然有，对。但是他还，但是可是我还是觉得他有在里面有刻意复古，因为他的那个重钢铁的那个形象很重。知道就是他有很圣约就是圣约其实可是我其实像你刚刚讲那个东西我觉得我还能够接受的原因是什么你知道异形我还能够接受的原因是什么因为异形的每一集有没有他们的人物跟他们的那个设定其实是不太一样的好普罗米修斯是一艘探测船有没有所以他里面然后再加上里面住了一个那个什么高等级的人物有没有蔚蓝博士偷偷住里面所以这艘船呢，就是哦，一定装载了各种那个什么不太需要的一些那个仪器，你知道吗？对，就是豪华探测船。对，那可是圣约号，你可以看得出来，它是一艘殖民船，所以它的功能性其实比较重。那为什么你说异形一啊，那个看起来很老旧，我却没有什么感觉，你知道吗？因为他们是矿船，他们是采矿的。你应该还记得第一集，他们本来是采了矿，然后要回去，然后后来被人家说那个地方有东西，我要你过去看。所以你会发现第一集里面的那些人其实都很粗劳，都是那种蓝领，你知道吗？工人啊，都工人。所以那艘船呢很脏，感觉起来像是一个巨大的太空工厂，你知道吗？那是我觉得异形比较特别的地方。那艘船。他们进去那个有够巨大的，你知道，你根本就不觉得它是一艘船，你知道吗？那感觉起来是一个很巨大的厂房。对啊，那我觉得圣约号啊比较小台一点，那感觉起来那就小得多。虽然他们还是有巨大的地方，还是有那个很装卡车的，有没有？但是只限于那一个车库而已，其他地方你会觉得都很局限，都很小小的，你知道吗？对，所以好啦，这个是我自己。对啊，脑补你知道吗？对，对，没有，因为确实是，他如果不这样做的话，视觉美感太复古的话，可能又有人会讲话。是啊，我觉得圣约他有特别的把它跟第一集靠拢，没有像普罗米修斯那种美感，那种很炫的那种哇 CG 啊什么的，就是、有点高雅型的科幻美感。但是我觉得比较没有那么高雅。可是我觉得这一点其实可以归咎到那个蔚蓝博士的审美观，因为那个
圣约的第一开始啊，你知道他的那个地方感觉起来也是超级简单，包豪斯，你知道吗？对啊，对，就是那种哇、哦，那个史蒂夫贾伯斯的世界，你知道吗？全白，对对对，哦，中间摆一台钢琴，然后远方有那个漂亮的山水，有没有？一到圣约后，然后哪跟你管这些都很脏，你知道吗？都是钢铁结构，你知道吗？那个很明显的就是一个雅痞有钱人住的地方，跟一群那个蓝领在工作的地方完全不同，你知道吗？对啊，所以你会发现，其实每一集为什么我都会很喜欢，你知道吗？因为每一集的美术其实都很强大。啊，第一集，跟圣约跟普罗米修斯那集就不提了，就是雷利·史考特本来就是很有美感的个导演。那第二集呢，卡神，詹姆斯·科麦隆的卡神，你知道吗？我觉得科麦隆好厉害的地方就是他其实是蓝领出身的人呐、啊，他是工人出身的导演，然后他其实很会把他日常生活的那一套有没有摆进他电影里面，然后这让他的电影本身有一种很异样的写实感。所以很接地气啊、嗯、对啊、就是，很多人看了会觉得哇，超有共鸣的。他其实如果要讲现在的导演的话，现在应该也比较少。以前在我高中的时候，我觉得我高中时候的那个麦可贝啊，其实也很有这味道。你会觉得你会觉得麦可贝的故事，其实全部都是蓝领人的故事，你知道吗？像世界末日啊，有没有？是一群专油工的故事，啊、一群专油工屌打那个白领阶级，有没有？吊打科学家的故事，他后来的故事也都这样子，那个警察、啊、什么都很粗豪，你知道吗？然后都常常在耻笑那些白领阶级的，对啊，他到现在还是这个样子啊，对啊。那詹姆斯·科麦隆也有同样的味道，你知道吗？《魔鬼终结者》那个阿诺·施瓦辛格，一看就知道是一个那种穿着皮衣的那种，德州来的那种巨男，你知道吗？就是肌肉男嘛。对，他不用特别知道什么，他不是那种瘦瘦的穿着那个饱读诗书的人，而且他的电影里面常常在笑这种人。你自己看《魔鬼终结者二》，就那些那个什么心理医生啊，有没有？然后那个全部都被揍的，你知道吗？然后那个警察，我就是被人家随便一推，然后就倒在那边了。就是像是那个什么，他们家里面中产那个约翰康纳的那个养父母，有没有？就是好像是中产阶级也是马上就挂，你知道吗？有人回说、宇宙航行就好几十年，来回嘛，然后说、哎，不会那么久啊，不会到一百年啊，然后一趟来回大概十到二十年。可是，第一集雷普利冬眠之后，他就睡了八十年哦，没有，57年才回到地球吗？对，57年哦、他回到地球的时候，他妈妈已经过世了。他女儿已经老了，我觉得他女儿已经老死了，他女儿已经老死了，对，然后他有看到他女儿的照片，比他还老，对啊，因为他在冬眠舱57年不会老，然后他回来的时候，他看到他女儿在他回来前两年已经过世，然后最后就是像他妈妈老年的那种照片，对啊，反过来就对了啦，反过来就对了，这也是异形的一个特色，你知道，异形的时间其实。我觉得他们的科技其实是已经到达某种高度，你知道吗？所以你会发现他们几十年跟几十年后其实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异，没有什么新科技，你知道吗？一睡就睡50年，50年以后那个什么，他还是可以在那边工作还是什么？虽然他里面有讲说他已经不会新时代的太空船了，他以前是驾驶员，有没有？他在那个第一集的时候他是个驾驶员，可是他50岁了50年以后他已经没有办法当驾驶员。他只能够去当搬运工，有没有？要不然后来就没办法操作那机器人，因为他前面电影里面前面有时候他为了要去生活，所以他去当了搬运工，然后去开那个东西。对啊，但是我觉得他们的那个科技其实没有变化的很大，因为里面常常会有那种过从这个星球到另外一个星球，一过就几十年这样子，所以你会发现，应该会变成那像《银翼杀手》那种状态，你知道吗？我觉得《银翼杀手》赛博朋克。对，就是 cyberpunk 的那种状态。什么叫 cyberpunk 的状态？混搭，你知道吗？当科技已经进展到很先进的时候，不是每个人都能享受这种科技。你知道底层人士呢，还在用着那个很原始的东西，所以你在《银翼杀手》你会看到骑着脚踏车的和尚，然后可是那个旁边有经过那个飞天车这样飞过去，为什么？因为穷人根本是不可能拿那个东西的，你只有有钱人，这最高层阶级才可以住在金字塔里面。对啊，那我觉得异形也是一样的状态。那些工人或者是几十年拉过去的那个船，他还要再回来啊，再回来又60年了。
对对，那还是这三那个百年前的科技还是照样可以用，对啊，他只要能够飞就好了，对啊，那新的东西哦，新的人那个什么有那个什么金字塔顶尖的那个产的科技，那当然就只有金字塔上面的人才可以用。200年前太空船能够飞还是继续飞啊？对啊，这个我就觉得这是异形这个的世界观里面常常就是比较容易看到，然后我觉得好吧，我会觉得是这样子，因为我是脑补嘛，就是觉得应该是这个样子。虽然我不知道是不是真的是这个样子，但是我自圆其说的觉得这样子好像可以讲得到。没有啊，因为很多东西在电影里面不会给你明确的答案的、啊。对啊，嗯，所以就是观众自己脑补啊。对啊，而且因为它本来就不是一套的，你知道，1到4集根本就不同制作群，不同、啊、不同导演，连美术可能都换了。对 对, 对，所以其实他们也常常也没有那么讲究，说我到下一集一定要干嘛，就是自己也是自己去想、嗯、去脑补吧。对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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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你看第二集就真的很工业风，他根本就是把我们地球，就是我们现代生活的那个工厂整个搬到上面去了、啊。没有啊，第二集其实我觉得卡神他有点他的设定风格是外星球的越战，外星球的啊有那么一点战队嘛，就很像美国派兵去越南一个丛林一个未知的一个国境。面对越共的那些在丛林里面的那些，对啊，那些游击兵有没有？啊，你美国大兵是明的嘛？嗯嗯，啊，那些越共都是用游击偷袭的方式，嗯，对不对？在偷袭你嘛？啊，所以美国就是第二集他这个美国陆战队派过去的时候，他们就是明的进入那个未知的殖民基地里面啊，人类都不见了嘛，嗯，然后他们就开始搜索嘛。就异形就埋伏在里面嘛，对，所以有点像是越战里面他们用那个竹签 啊，然后挖洞啊，然后你会出其不意掉到那个陷阱里面之类的，对啊，然后那个部队就很像那个美国大兵嘛，嗯，就是越战的那个，但是美国大兵，但是科麦隆的东西有一种独特的热血，你知道吗？就是你会发现，有他也是在那边，他也是崇洋蓝领的，你知道吗？崇洋美国精神蓝领，然后那个你会发，因为像第二集里面不是有一个军官吗？有没有很年轻的军官？有没有完全没经验的？有没有？结果到最后没办法解，他没有办法处理事情，结果那些就挫败，然后就在那边，对，就在那边不知道怎么办才好这样子。然后士官长这边的就是每个人都哦，这就是美国兵厉害的地方嘛，就是那个陆战队他自己就从背后拿出散弹枪来，有没有？就前面说不可以用枪，有没有？跟他们每个人都有长的，你知道吗？就是。所以我觉得那一段蛮有趣的，就是，蓝领是就是蓝领阶层的人，他们会自己想办法活下来啦，不会惊的啦，就是我不会怕你的啦，就是事情兵来将挡，水来土掩，然后到了另外一个星球也一样嘛，对不对？对，可能就是他也有一点，其实我跟你讲哦，那个什么，异形二有没有的处理方式，就的这个整个风格，你知道，影响到后面的整个电玩游戏，《星海争霸》。嗯，你知道陆战队的那个概念就已经很接近那个后来的星海争霸里面，就是在太空的那个，我还记得星海争霸2的一个最特别的一个美术设计，你知道，那个男主角就是他的男主角的朋友，你知道，在太空船，就是他在那个太空装里面抽烟，对，整个太空罩里面都是烟，为什么？我就是生活在这种空污的时候的环境里面 ，OK 的，然后就这是我的生活，我那个。那是一种很工业风、很蓝领的那个味道，你知道吗？嗯，对啊。那异形，而且星海争霸也从来都不会员，他其实是受到很严重异形二的影响。他连那个什么太空船的那个运兵船有没有的那个音效都是来自于异形二。而且你看他那个、嗯、他们那个步枪嘛，那陆战队那步枪嘛，嗯嗯，我们那时候80年代、90年代美军用就是那个时候所谓什么 M16 步枪有没有？对。他那个枪，他有写出型号，好像是 M， 已经到了多少40几还是多少？对啊，所以你就是对照那个他的那个年代嘛，他是2179年嘛。对啊，那美军换装的那个代号，不是那个枪支的那个眼镜，刚好差不多就是每几年会换一代嘛，一直到那边的时候，对啊，他这个都有去做设定跟考据，对。去设计过了，这个你们真的没有人在玩那个星海争霸吗？
星海争霸二的那个什么，我当时我在看完星海争霸一的时候啊，我就立刻有感觉，因为那当时那个平常就是已经会一直看异形，就是会去租回来看嘛，然后什么的，然后那个时候正好就是在红那个，在红星海争霸，你知道吗？我还记得星海争霸在调动那个什么飞行空飞空艇的时候，就是他们那个运兵船的时候啊，他的那个驾驶员是女的，我还记得很清楚，你知道吗？因为那个异形二里面的驾驶员也是女的，你们还记得这件事吗？就是他不是在那边，然后他要叫人家载他们下去，有没有？然后那个女生就是一副那种也是很，她其实也承认很蓝领，就是一个那种很随便的一个的驾驶员，有没有？然后就在那边很漫不经心的讲说 standing by bye bye bye。哇，这句话直接，这句话的那个声音直接被引用到那个星海争霸里面。你只要点他的头，他就会讲这句话，你知道吗？Standing by, bye bye bye。我后来每次一点，我靠，就是这样子，就是他在重复，他在学那个异形二的人讲话，你知道吗？对啊。不过你要讲那个什么，因为星海争霸里面的虫族其实也很明显就是从异形那边来的，你知道吗？对对对。但是我觉得这也很有趣，你知道吗？因为虽然在当时那个。还没有普罗米修斯，但是普罗米修斯讲的东西其实到后来那个跟星海争霸还真的有点像。星海争霸里面的虫族是怎么来的，你知道吗？是造物主创造的。造物主本来创造了神族，就是那个人类不是、哦、人类不属于造物主这一片，他就在遥远的银河系的另外一边、欸，有那个什么一个造物种族的那个，然后他会开始设计各种的那个生物这样子，然后他先设计了、嗯。神族，可是他后来觉得神族是失败品，因为神族他们崇尚精神能力大过肉体的能力，所以他不喜欢，他觉得这是一个失败的生命体，所以他就放弃了他们，就是不理他们了，你知道吗？所以他就开始设计另外一种，然后第二种生命体呢，是完全都是以肉体的那个什么，就是肉体极为刚强，然后繁衍速度非常快，所以他觉得这是完美的肉体，完美的生命体。可是很不幸的，这完美的生命体把这个创造者给毁掉了，知道？创造者被杀光，就是灭绝了，你知道吗？然后那个虫族呢，神族那个什么，另外一边的神族发现了就是有虫族的存在，然后他们决定要消灭他们，然后觉得消灭他们是他的使命。然后在同时这个点呢，人类呢，在星海争霸的故事是怎么来的？你知道吗？他们是被地球流放的，就是一群被冷冻的罪犯。然后到了某一个地方，突然间那个失灵，然后他们在那边醒过来。于是呢，他们在那边开始建立文明，然后另外一个国家这样子。然后日常，然后那个动画也是蛮有趣的，就是一个农夫突然间看到虫族，这是什么东西这样子？对，所以他们就完全都是一种蓝领状态，说哦这什么鬼啊，然后就开枪把他们打死这样子，就是状态，你知道？就是我那时候看《星海争霸一》的时候，我真的还蛮喜欢他的故事，因为他的故事真的很有那味道。现在想起来呢，普罗米修斯他讲到的创造者创造出异形，然后他也创造出人类，有没有？然后结果异形反而就是那个东西后来反而毁掉创造者这类东西，其实反而跟星海争霸还真的那么有一点像，你知道吗？对啊，好啦，这个是突然间你们可能没有在玩星海争霸，但是我其实那个时候我还蛮喜欢玩星海争霸。不像你知道，我们这一代出生啊，麻烦的就是太多资讯，导致的像我看到星海争霸的兵啊。或者怎样的异形就觉得都是理所当然，不会特别去这样连哦。对啊 ，OK。但是因为我们那时候看到的时候，正好就是《星海争霸》才刚刚出来的时候，对啊。所以我们那时候其实，那《星海争霸》是身为一个那个科幻游戏，其实它其实很明显，它就是被影视影响，它很明显的就是被好莱坞的科幻影视给影响，所以才会有这件东西出现。对啊。那异形绝对是一个。影响他们极大的一个作品啊，对啊，对啊 ，OK，All right， 异形二，而且异形二后面那个异形女皇 的出场有没有？就揭露了原来那个包含第一集的那个异形蛋啊，原来是有一个这个异形女皇，所产卵出来的，对，等于说。到了第二集最后，哎、欸，让大家才第一次知道，原来那个卵，异形的卵，包含卵打开里面跳出那个方面虫，的源头是怎么来的？可是现在变成我们这次看到最新的这一部，
嗯，没有女王这个东西。之后，对啊，啊，哎、欸，原来这个卵是某人做出来的，他的创造出来研究作品，这样开发出来的。然后他就是开发出卵的原型，第一代产品就摆在那边等人类来，来做实验。哎、欸，那这样子怎么样？后续会？会怎么演进到让这个卵是由一个所谓的女皇，就是负责类似像蚂蚁会有个女皇负责生产蚂蚁出来嘛？对不对？那个异形女王她负责生产这个卵出来，对，这表示说这中间还有很长很大的一个开发的一个，你说还有很多诠释的空间呢？对，就是。对啊，因为既然某人都可以自己人工制造出那个卵的，那有必要，对不对？但是我其实觉得雷利斯考特的版本的异形，其实跟詹姆斯科麦隆的版本啊，可能会不太一样。据说啦，那天那个什么跟宣传人聊天啊，就是他大概提到了一下，因为宣传就是福斯的宣传好像会去跟雷利斯考特开会什么。我靠！对，就是他们，因为他们就是福斯的人，所以他们其实会跟导演就是有交流这样子。我大概也只听到几句话而已，他们有提到说，雷斯考特本人其实不是很喜欢詹姆斯科麦隆版本的异形。是哦，对。虽然我觉得他在这一部里面，他还是有放一些东西，其实跟詹姆斯科麦隆都是有点像。像第二集里面有那个第二集，哎，第二集的一些味道，对，有一点点那个味道，有看得出来啊。对对。但是也因为这一部其实也不止第二集的味道，它还有第三集的味道，对，一点点，每个都是一点点而已，因为他知道那东西不是他的东西，所以他只是加一点东西进去里面，对，像第二集里面有一个大夹娃娃的那个片段，有没有？他用一只大的那个机械爪，然后去跟那个异形打架这样子，对，那个其实就是异形2里面的那个，我觉得就有点像异形2里面他拿那个什么。人体的那个什么机械人有没有？就是起重用的，就是搬货用的外骨骼机械人，然后去跟那个跟异形女王打架的画面这样子。我那时候我看到那个外骨骼机器人，我就马上联想到，哎、欸，这东西不就是那个阿凡达里面的那个机器人？事实上是阿凡达直接拿了异形里面的概念出去。哎、欸，对对对，对啊，这很明显啊，对啊，因为是同一个导演，就同一个导演啊，对啊，对啊，所以他就会一直有他的这个风格在。对，这是第二，但是第二集其实第二集之前他们还有提到过，第二集大概是哦，有人有当代的影评有曾经有人这样讲，就是大概是90年代最后的一个续集，跟第一集一样好的作品。对，现在想起来好像也对了，但是因为那个时候的续集跟第一集其实是常常是不连贯的。他不会像我们现在一口气要连做三部之类的，他们是一起规划之类的东西的状态，所以其实那个时候续集要跟第一集一样好，就是没有那么容易。对啊，OK。感谢您的收看，喜欢的话欢迎订阅频道哦。你看多么偷懒，就是阿姆罗如果跟皇打皇已经输掉了，没有看过逆袭的下，就不要跟我说大河马很厉害。